本期话题：梨怎么吃治咳嗽化痰。黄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梨怎么吃治咳嗽化痰？梨在中医里面，它本身是一个药食两用的，它本身具有润肺止咳、清热作用。通常呢，用它的药用部分是梨皮，在一般的秋季润燥，所以常用擦泡水。通常我们讲使用梨的时候，一般呢用蒸梨吃是最常用的。为了加强止咳化痰的作用呢，里面还可以放川贝啊，一般放57粒啊，还可以加一点蜂蜜也可以的，因为它更加强润肺止咳作用。所以这个呢就是常用的。当然整个来讲，梨本身有润肺止咳作用，一般来说只要是蒸来吃或者煮也可以，都具有润肺止咳作用。